我们知道打鼾不只会吵到别人，日前还有一项研究发现会增加心血管疾病的风险。那是因为鼾声的频率和强度在强烈震动同时，也会伤害颈动脉的管壁，让管径口变小，进而加速动脉硬化的速度。呼吁民众如果有打呼现象，最好就诊，让医师来做评估，为你寻找治疗方法。鼾声如雷，除了影响自己的睡眠品质，也会吵得枕边人睡不着。不过现在有最新研究发现，打鼾会进而影响颈动脉的厚度，增加心血管疾病的发生率。尤其是听起来有高亢、尖锐、中高频率鼾声的民众，都有较高风险。鼾声的能量如果穿过血管的时候被颈动脉去吸收了，那它可能会产生一些物理上的刺激，或是增加它的振动，然后诱发了一些它所谓的细胞生理的反应，让它容易自己增生变厚，或者是让它容易吸收胆固醇，然后血管内皮脂肪堆积以后它也变厚。有一项调查针对4011位15岁以上的民众进行电话访问，发现打鼾人盛行率高达52%，而且年纪越大，体重越重，比例就越高。打鼾病患的高血压风险是常人的2.4倍，心血管疾病则高出了3.7倍。医师提醒民众，别小看打鼾对身体的影响，最好提高警觉，接受治疗。鼻塞的时候打鼾会加重，所以让这个鼻塞改善，打鼾也会减轻。但是更重要的是，打鼾震动的位置，比如说软腭、扁桃腺、舌根、喉部这些位置，我们可以借由手术来让它变强化，让它空间变大，它整个鼾声就降低。整体而言，在形成睡眠呼吸中止症之前，打鼾就可以引起总颈动脉变厚。医师建议，特定的鼾声都可以作为动脉硬化的检测指标。想要保障健康，平时关注自己的睡眠状况，并和医师做咨询，以免因此而成为心血管疾病的患者之一。人线卫视徐真敏、王超群台北采访报道。